Running outside, but I'm by your side。大家好啊，我是小峰。那么话不多说，挑战那个25分钟。我这一次会全程比较认真，所以说可能话会偏少。这个应该算是偏安静向的游戏。当然能说话我会尽量说话啦，只是说口有时候会很干。上次那个挑战呢、就只差那1分钟，那1分钟啊，超可惜。如果运气再好一点，那就更好了。然后这次战略会有点不同，就是啊，我可能会升那个井水，因为我觉得路过来的时候我都没办法，就是及时的补充水分，所以想要升那个井水增加。你们觉得我梦魇的模式能通关吗？35分钟那个太难了，上面写说要35分钟拿到那个成就，那个对我来说速通有点难。但是先通过梦魇模式才是主要的，只是说不知道可能要录多少集。那差不多了，全部都先加钱，后面再加水。啊，你看这个水的速度明显慢了一些。不过好消息是，现在我们升了钱，所以说刚刚只有60块嘛，现在马上就58了。哎，冲过头。
冲冲冲冲冲！啊！乌鸦，拜托你这次给力一点，给我需要的，不要再给我不需要的。生一次就2次好了，我们生2次就不生了。啊，好了，那一张纸不用领，那只是跟你说到时候要去找小丑而已。你看这次水明显就生完了，然后我们晚点再去找那个钓竿的材料。这次我打算等，小丑出来吗？小丑出来会不会太晚？反正就是可能小丑出来接近的时候。诶，我在哪？这里。这次就省那个被吓一跳，这次就省那个时间一点点。反正我们都是要出发嘛，出发探索。哎呦，哪边？我没看到音符，我没看到音符啊。这里，下面吗？好像是下面。对，这里。然后我们就都出来嘛，就收集数字。嗯，这次乌鸦有给力哦，有一点点，但是还是不够。还缺2个草，这有吗？还是数字？不用再给我数字，有，也是下面吗？
好像不是。你在哪？有。这样今天晚上就不太需要再担心小丑。我们这次就直接待在房子，普通模式下应该这个不太会出现。旁边这3个蜡烛灭掉的话，其实是有一只怪的。喂，超过。我有点看不到路。这里有。那我们现在就去修吊杆，还是有点晚去修啊，老实说。那我们顺便去把乌鸦捡的给我们的东西都拿去弄一弄。因为我们现在要去买种子了，所以顺便卖一下。好，先9个，然后我们先把钱也先拿一下。来，鱼太小了，给我大一点。这里应该不会。晚点我们要买油了，等那个又一次被追的时候。哦，这个可以，我就是要这条鱼。啊，我想说顺便收一颗鱼，收一下鱼的，那就先等。好，那么先买个灯油，然后
再5个好了，算了，9个。勉强可以的鱼，我比较想要大鱼。先把路引过来一点点，然后我们再过去。他进去农田也没关系，因为他反正还会回来。我怎么没有动？哎呦哎呦！别给我这么小啊！好，这个距离。诶，还没好。诶，差不多诶。我们先来引到上面，然后去买2个齿轮，一次性的结完2个，这次还不错。先把路移到这里，有，这里差不多可以。不要给我轮胎啊！我们就先离开吧。可以，唱一波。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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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之后再说不行啊！25分钟到了吗？25分钟到了，有吗？不是通常要2天晚上吗？还是我误会了？先卖掉。我们先把路引上来。等一下等一下。OK。我的
差不多，吓死！搞这种偷袭呀！我想说他下面，快点啦！哦，我的错，先修一个，一样，不急。哎呦，我觉得我们这次就不用管他了，还是管一下。算，管一下。有，我好像齿轮够了。我们现在买。好，现在路在旁边嘛，所以说我们可以不用管它了。好像这一波可以哦，应该没那么。我记得25分钟，通常要2个晚上啊。我再确认一下，应该25分钟还没到吧？几分钟？哦，有，25分钟内通关了，成就跳出来了。哇，这次很22分钟哎，哇哦。OK，那么以上就是这一次 Pumpkin Panic 的游戏实况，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个25分钟内通关。下一次要挑战 Nightmare 梦魇难度，那么大家敬请期待吧。我应该会输很多次，然后只展示那个好的一面啊。好，那么以上就是这次的影片，谢谢。希望你们订阅，然后给我一个小铃铛，然后顺便按个赞。お願いします。那么我们下次见。See you next time。拜拜。